在网上买了一箱有机青萝卜，冬吃萝卜夏吃姜。萝卜除了炖羊肉、烧牛肉，还有什么吃法呢？今天做2个简单的小菜儿。萝卜切条，放比较多的盐，腌半小时。冲洗干净后控干水分，放上调料拌匀就可以啦。找个可爱的盘子装起来，再炸个丸子。萝卜擦丝，放盐腌半小时，不用放太多。倒掉水分，加鸡蛋、糖、生粉、低筋面粉，搅拌均匀。搓成丸子，放到5成热的油锅里面炸到上色。素菜就不用炸第2次了。把它们都装饰一下，丸子咬上去酥脆清香，很健康的感觉。我是丽丽橙，吃好一点，吃美一点哦。